今天要来开箱，超便宜，热炒吃到饱，一人只要475加18 ，30几道现点现做热炒料理，3杯料理、铁板料理、炸物、烤串，全部吃到饱，吃光全菜单、全品项开箱，究竟值不值得来吃呢？大家好，我杰克，今天人又来到台南，要来台南开箱一间北海烧炒物语。它是一间热炒吃到饱，算是比较少数的热炒吃到饱，因为整个台湾的热炒吃到饱不多，所以我就是在网上有看到这间475无限享用，非常的便宜耶。就是你去热炒吃到饱，通常都要600、700、700、800了，它这里只要475，而且我看我朋友前阵子也有来，那时候他们来的时候才395，虽然现在涨了80块，但是475热炒吃到饱还是蛮便宜的，一个人价位就是475加10%服务费，用餐2小时。他们这边就是用夹子去夹热炒料理，总共大概30几道热炒料理全部吃到饱，它的白饭也是吃到饱，还有饮料自助吧。我看它招牌是写，它除了热炒吃到饱以外，烧烤、火锅、炸物也全都吃到饱，看起来品相还蛮丰富的，而且它号称算是南部最便宜的热炒吃到饱。以前300多，现在475，这种超便宜的价格，现炒料理真的是蛮划算，但是非常便宜。那今天老样子也是要来吃热炒全品项开箱，看看今天能不能一次吃完，顺便来看一下台南口味的热炒和它的上菜速度如何吧。在影片开始前，可以帮我按赞订阅我的频道，想要知道我更多动态可以追我 IG。好，那我们直接开始吧 ，Let's go。哇，好，我们现在入座了。这边真的是那种台南热炒店的感觉，小桌子，然后木凳，桌子会比较矮一点，蛮有气氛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准备开吃吧。红色夹子是碳烤炸物小火锅，黑色夹子是现炒类。现炒类有看到菜牌上有灯泡，红色灯泡代表师傅下面正在预备要炒的菜。从那里开始顺时钟绕一圈夹会比较快。刚刚服务员给我了8个夹子，2个人就是8个夹子，然后它等于是8道菜，好，全部都是用夹的。然后它那边有碳烤、炸物、火锅，是用红色夹子，可以夹4道；黑色夹子是夹热炒类的，可以夹4道。我们赶快先去夹第一轮的8道菜吧。第一轮8道菜大概上了7道，那我们就先开始。然后它这边也是白饭吃到饱，很爽。用餐2个小时，我们尽速开始吃，上菜速度还不算蛮快的。今天礼拜天，它的人潮还是蛮多。我看它疯狂出菜，现在一口饭啊，板烧咸猪肉，它这边1道菜大概就是感觉有控人数，应该都是2人份的菜。哇，它这个咸猪肉吃起来算是蛮香的，然后咸度刚刚好，不会到很咸，蛮嫩咸香的咸猪肉。火舞鸡丁来试试。哇，它的鸡丁非常嫩，它的调味都蛮平衡的。它这道有一点点像宫保鸡丁，但是它的调味更多种，然后它的每一种调味都非常平衡，有甜有咸，再带点干辣椒的辣，然后它有把洋葱那些清甜都炒出来，很下饭的鸡丁。OK， 来吃清香脆绿酥，它的清香脆绿酥我以为只有炒蔬菜，结果它还有跟着肉丝一起炒。这个非常经典的炒油菜，蒜头味很重。它的猪肉是那种肥瘦各半的，炒起来非常香。它感觉还有加一点点的沙茶，炒猪肉超香的。哇，目前吃起来热炒调味都蛮 OK， 而且分量刚刚好，越吃越饿。福建铁板豚肉。它这个还有加韭菜，他们家调味都有固定有一个味道，是那种甜香的，感觉他们可能有一锅独门秘方，就是热炒的时候直接加1匙那个酱，非常下饭。它这个猪肉的话，吃起来就稍咸一点。我来吃法式香鸡排，这好像那种去网咖或那种早餐店，你点一块香鸡排，他直接拿现成的炸给你，来试试。它这种番茄酱加上古早味那种甜辣酱的口感，甜辣的碗咖鸡排好吃哦。来吃烤青鱼，它也就是这样给你一条，还不错。
它的那种翅好像是软的翅，可以直接吃掉。熟度刚刚好，烤的还 OK， 肉不会太熟，然后还有点油脂在，还不错。黄金花枝丸，这应该也是叫外面的，就是那种自助把贝会有的那种花枝丸，椒盐花枝球的口感。冰扣梅子鸡来试试，上面很多芝麻。谢谢。它这个外面它的那种梅酱已经变成那种脆皮的口感，脆脆的，但它里面的肉还是很嫩的。它的缺点可能就是肉比较少，然后配上芝麻的口感非常 OK。它就是每桌给你一人一个碗跟一个杯子，所以你如果想喝2杯饮料，还要先喝完，没办法同时装2杯。虾仁炒蛋大盘。它是那种洋葱虾仁炒蛋，它有加洋葱跟红萝卜进去，它洋葱味会有点强调虾仁炒蛋的口感。它这种比较像是虾仁滑蛋，就是不是那种炒蛋，但是可能加了洋葱下去炒，会比较像是洋葱炒蛋佐虾仁。这道也是蛮下饭的。泰式虾卷，来看看它泰不泰。它这个虾浆里面的料非常多，有贝荠跟小韭菜，然后虾仁块，所以它可能把很多料一起切进去，跟我平常吃到的虾卷，或者是你来台南去吃那种比较有名的虾卷，会差比较多，吃起来不太像虾卷。它的酥皮是很厚的，那种一块一块的，皮跟那个姜的加肉姜的口感是整个分开的。我个人没有到很喜欢这种虾卷。盐烧鸡翅，我看每桌都好像都有点这个，算蛮招牌的。哦，他们的鸡都超嫩的，这个有厉害哦。它整个把鸡皮烤的那种，再撒点椒盐油香味，整个散发出来，然后超软嫩。感觉它是烤物里面目前吃到最好吃的，烤物感觉必点这道。盐烤杏鲍菇。哇，它这个杏鲍菇烤得好平均哦，每一块吃起来口感一模一样，然后它表皮是烤的那种有弹性的，我觉得蛮厉害的。整个把那种杏鲍菇的那种原本的菇味给烤掉了，烤得非常香，然后里面又是 juicy，OK。所以他们那边有亮灯的，然后如果你加亮灯，它会炒得比较快，或者是它可能有多炒，还会逐桌问说有多炒哪一道，问你要不要，所以你可以多吃。蜜汁脆皮，来试试。它这个蜜汁脆皮吃起来很像那种零嘴，把皮整个烤到超级脆，干脆的，再裹上这种蜜汁，然后它的蜜汁是那种超级甜，不是那种南部的甜，所以变得很像那种很甜的脆零嘴。拿来当一道料理的话，不太适合融入进去。火锅我们等凉了再吃，那我赶快去夹下一轮。现在是第2轮，它这边刚数了一下，它大概36道菜，一次夹8道，然后再边吃边夹的话，大概夹个4轮就可以全品项吃完。来，今天看看能不能吃完全品项。我们大概已经吃十几道菜了，然后这一轮都是这种铁板料理，真的是感觉来到热炒店了。铁板豆腐来试试，它铁板豆腐上面一些洋葱，然后再加豆腐。我一般吃到的铁板豆腐是那种酱很多的，它这个就是比较没有酱的，来试试。它这个豆腐是那种皮比较厚的，很像那种臭豆腐的。它这个吃起来比较不像铁板豆腐，没有那种铁板的那种锅气，还有它的那种酱在铁板上面，整个黑胡椒融入进去的那种铁板豆腐。这个铁板豆腐感觉不太正宗。黑胡椒铁板牛应该就是铁板牛柳，来试试。它这个还有加这种青辣椒，它也是这种没有酱的。他们这边的肉都很嫩，它这个牛柳也是超嫩的。
它有炒黑胡椒进去，所以它整个吃起来就是黑胡椒牛柳的口感，没有酱的黑胡椒牛柳。如果它这边有酱的话，是可以更适合配饭。这道就蛮铁板的。起司玉米酥，刚刚上还以为是麦克鸡块。营养午餐，这吃起来是麦克鸡块版营养午餐，比营养午餐好吃一点，因为它的起司比较浓郁一点。升级版过后的营养午餐强。来吃五根肠旺，哇，它这个大肠是跟一般的五根肠旺不一样，它是很像那种四神薏仁汤的那种大肠，感觉猪味会很重哦。我们来试试这个五根肠旺。它这个吃起来不算是五根肠旺的调味，它还是有加酸菜跟辣椒，但是不够酸也不够辣。勾芡的颜色是比较淡一点的，调味比较淡，就是那种薏仁四神汤的大肠，我不太喜欢，因为这种大肠它跟普通的那种肠旺的那种口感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但它这个就是没有到很酸辣，所以我就不拿来配饭了。它这个就是一个很嫩的酸菜猪血汤，一个混合版的五根肠旺。我们来吃三杯鸡吧，哇，他们三杯鸡还不错，也是热这种锅子，然后再倒进去，会有这种烧的那种锅气在。热炒店必点料理三杯鸡，然后还有加米血，来试试三杯鸡。麻油味很重哦，一咬进去，整个麻油的香气冲到你的整个口腔里面都是麻油味。好。它这里的肉类料理全部都是超软超嫩的肉，不知道他们怎么处理的哦。它的九层塔可能比较没有炒进去，九层塔的味道比较淡，然后酱油也是比较偏淡一点的，麻油香气是最重的。它这里的鸡肉料理整体来说算是蛮高水准的。葱酥小卷，它是小卷加甜不辣啊。小卷裹粉炸过之后，再跟干辣椒和葱粉拌炒一下。甜不辣跟小卷蛮像，都是这种长条形的，感觉很搭而且颜色一模一样，真的搭。这道嗑起来很爽。小卷上面有附一些蒜酥葱的味道，单吃就很够味。它甜不辣就是再叠加一个那种酥脆的口感，很不错，我觉得蛮搭的。我们来吃黑胡椒铁板牛，它的是那种铁板牛肉片，很像那种黑胡椒铁板牛肉片，酱汁也不知道很多，来试试。我觉得他们热炒都有一个那种刚刚吃出来有点像那种鸡汤块，很像那种鸡汤粉的味道。像这种牛肉片啊，吃起来应该就是那种会比较扎实一点，但它整个吃起来又是超软嫩的，而且它没有铁板的黑胡椒香气，它就是一道很嫩的洋葱炒牛肉。炙烧鱼下巴，哇，烤的油亮油亮的，整个油亮油亮的，感觉很软嫩哦。它这个鱼下巴刺还蛮多的。这个鱼下巴吃起来要小心一点，蛮多刺的。然后它的皮感觉会比肉比较多，就是你要去享受它那个鱼皮的香气、鱼皮的油香跟它的胶质的口感，肉的部分会比较少一点。再来吃盐烤香鱼，它的香鱼就是中规中矩，也还 OK。地瓜 QQ 球，是猪爸会有的那种双色 QQ 球。应该也是那种一袋一袋的，蛮 Q 肉。QQ 球分量还蛮多的。蛋黄玉丸，之前有在夜市买过类似的蛋黄玉丸，来试试看。它芋泥超多哎。这个蛋黄玉丸吃起来的话，不可能没有那种夜市卖的那么酥，因为可能夜市是那种刚炸起来会比较酥一点，然后它的蛋黄存在感比较薄弱，就是它外面那个芋泥包一圈比较多，然后里面的蛋黄可能比较少一点，芋泥的香气还蛮重的。喜欢吃芋头的人可以点。来吃现炒鲜蔬菜，它好像每天菜不一样，今天是大陆妹。
他们的热炒蔬菜都是很脆，蒜头味很重，蛮 OK 的热炒青菜。来吃他们的砂锅杏鲍菇，我觉得过甜了，除了九层塔的味道会带点出来之外，剩下都是甜味，洋葱的甜，还有它那种甜酱照烧出来的甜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甜了，我不太喜欢。炸薯条，哇，它的薯条分量超多，千万不要点薯条，除非你2个人想要吃这么多薯条，太恐怖了。然后它这边的饮料是冬瓜茶跟可乐鸡，就是如果你不想喝气泡的，只有冬瓜茶，但它冬瓜茶还会售完的，所以我现在只能喝白开水。它这个番茄酱也是超甜的，或者是说我前面吃太多甜的，我现在吃到东西酱的口感都是甜的。来是拔丝地瓜，他们刚刚说这是用冰水拔丝，蛮黏的哦。哇，它这个拔丝地瓜蛮厉害的，它整个脆度啊，还有它外面拔丝的那一层厚度跟脆度也都是刚刚好。咬开之后是里面超浓郁的地瓜香气，然后它这个甜度也是刚刚好，蛮厉害的。配着薯条一起吃，好像一次吃太多淀粉类，瞬间吃饱，直接把地瓜跟薯条吃完了。这盘终于吃完了，你直接点这2盘，1人就直接吃饱了。我们来吃鲜虾鲜味锅吧，这看起来就是那种小火锅，给你5只虾，然后加点豆腐跟高丽菜和鱼板。先来吃它的汤头，海源小火锅海鲜汤的味道。还 OK 耶，来吃热炒还给你白人小火锅点到饱。来吃金沙豆腐，它这金沙豆腐是跟刚刚铁板豆腐那个豆腐是一样的，皮的感觉很重，但金沙豆腐通常是用鸡蛋豆腐。吃起来会比较滑嫩，这个吃起来皮的感觉还重，导致金沙味会变得比较薄弱一点。来吃塔香螺肉，它的螺肉好脆哦。它这个整个味道会比较清淡一点，淡淡的塔香味。所以你一开始进去的时候要配着九层塔一起吃，它的螺肉是那种非常脆弹的。螺肉有点像在吃零嘴的口感，它会一直咬它的那种边边脆口的感觉，咬到下巴有点酸椒盐西虾，我刚还以为它是那种大的虾子，这感觉是那种零嘴，好像是那种咸酥虾的口感，调味很不错，我觉得还不赖哦。再等一下当这零嘴的旁边慢慢配着吃。现在吃功夫炒面，这盘点了蛮久才上，可能刚刚他炒不出来，而且我看这盘几乎没什么人点，它好像是那种比较少人点的料理，它可能比较难炒出来哦。来是它的功夫炒面，哦，好烫。好甜的炒面，南部最爱的口味，台南功夫炒面。它整体是比较单调一点，它没有用洋葱或者是一些爆香的，所以它吃起来就整个都是面的口感，然后加上甜甜的那种酱，是有锅气的。可以加点它的那个刚刚的那个咸酥虾炒面，刚好点了一盘蒜炒高丽菜，把高丽菜多加进去点。它这个蒜炒高丽菜跟刚大陆妹吃起来的调味差不多，但是它那个炒油菜是最赞的，因为它加了猪肉，整个香气十足。它整体的热炒类都还不错。来吃广式豆瓣鱼，哇，它这个好像是鱼柳，这应该是今天吃到最不好吃的。它吃起来很像超柴的鸡肉，也没有豆瓣的口感，也是那种带点淡淡甜甜的酱，配上这个鱼柳超单调的。来
来吃老妈嫩鸡锅，又是一个超大火锅，它这里面超丰富的笋子。然后它这种真的是嫩鸡耶，它跟刚刚三杯鸡的鸡肉是一样，然后感觉就超嫩，是有那种炖煮一阵子的鸡肉，没有那么嫩。整锅就是那种笋子鸡汤的口感，笋子的味道整个煮进去，它还是加蛮多高丽菜的。它整个鸡汤是很甘甜的。它的火锅就是这个加刚刚那个鲜虾锅，但是这一锅直接赢太多了。来这边点一锅。我们今天全品项都吃了一轮，大概36道菜，非常的饱。它有些分量是比较多一点，然后它甜点就一个，就是你全部点完之后，你把夹子还给它，它还会给你这道甜点椰香西米露。它的西米露是给比较少的。而且它西米露都没有散开，感觉有点随便。它这个西米露也是烂，就是那种烂烂的口感，不好喝。这个甜点不太优，那我们等一下喝完这个甜点就去外面做个结尾的，总结一下它的全品项开箱怎么点。哇，好，我们吃完啦！哇，那真的是还蛮饱的。我觉得刚刚应该是吃了36、37道菜加甜点，吃起来算是还蛮饱的。我这样吃下来，我会觉得刚刚好，我可以吃饱。然后一个人就是花了大概475加10%，一个人就是520的价格，这样能吃饱，我觉得非常划算。真的算是我吃过热炒吃到饱，算是最便宜的，500块给你吃到饱 ，CP 值非常高。但是感觉他们有一锅酱是固定会用的，所以它的那个很多料理感觉是有重复的口感，就是有那种甜甜的那种或者那种鸡汤块的味道的热炒料理，口感会有点重复。我觉得它热炒蛮强的，它的热炒料理都有锅气，尤其它的肉类或鸡丁类非常的软嫩，然后它的鸡肉都蛮好吃的。它烤物的烤鸡翅非常厉害，绝对是必点。它那个老妈鸡汤和它的一些肉类料理都很不错，推荐必点。但是它的铁板料理我就觉得没有到那么正宗，就是它铁板的那个香气没有铁板出来，因为它可能是没有酱或者酱比较少的。铁板料理有点弱，然后它的甜点有点少，就只有西米露，而且是比较弱一点。用餐时间2个小时的话，吃起来算是可能有一点点短，其实一般人算是足够的。但是它的上菜速度我觉得是很 OK 的。像我今天礼拜天假日来，它上菜速度是非常的快。要夹那种热门料理，然后它要是刚好会出的那个菜，就是大家一起炒的，速度会比较快。像我后面有个夹一个功夫炒面，没有人夹那个，它就会过很久才帮你上，因为可能它很后面才去炒那道菜。然后整体吃起来还算是台南南部的热炒，就是很多都是偏甜的口感，可能南部人习惯这种热炒。如果再咸一点的话，我会比较爱。那以上就是这次的北海烧炒物语台南热炒吃到饱开箱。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还想看我开箱什么餐厅或参加什么挑战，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讲。我杰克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